第57课结课作业。经过前面56课的学习啊，首先呢，祝贺你已经呢进入到 ITML 的这个殿堂中来，你可以呢开发 ITML 页面了，也学习了表单的知识，为后面的 PHP 学习做好了准备。那么我们的学习中如果碰到了困难啊，首先我们的这个作业提交到哪去？提交到我们的这个论坛里，免费基础班里面啊，每一课视频都已经发在了论坛上。那么你可以把作业发在每一课的这个直接以回帖的形式发在这后面就可以了。好，这是作业的提交啊。然后呢，这个有了疑问啊，也发在论坛。然后呢，大家讨论。这次呢，结课是一个大的题目，是一个实战性的大的题目，就是呢，结课的实习作业，做一个商城网站，仿360商城网站，仿这个京东。那么京东商城呢，人家发展这么多年了，肯定代码很复杂，对不对啊？那我把它呢给你找了一个相对的这个简化站。这个简化站我跟你说哪地方你做不了，这个地方你看图片是不是会变来变去啊？这个如果做不了呢，没关系，你就做一张图片，注意是一张图片，只要能摆在这儿就算成功，不要做5张图片来回变，你现在还做不了。其他的呢，我看了啊，这个地方文字还会漂浮，漂浮你暂时也做不了，也不用管啊，也就是说你只需要在这个地方弄几个静止的字就可以，就这2块做不了。那么我们的这个作业呢，就是上述网址啊，自己实现出来啊，做出首页、栏目页及商品页。那这是首页，还有栏目页，这是栏目页。商品页随便点一个商品进去。比如说这个放大镜我做不了，是的，放大镜做不了，不用做，因为还没有学到 CSS。你能把布局布出来，页面静态的一个效果给它实现出来，就算成功，明白了吗？啊。那在学习中啊，有任何的学习困难，都呢欢迎发到咱们的这个论坛来。那么有广大的群友啊、坛友，还有老师都来一起共同学习、共同解决。